进来的小朋友，这么多床呢，就是所有叔叔都在这里睡觉用的，你们想不想试试啊？想。好，快去快去快去。叔叔，这个床这么硬，你怎么睡啊？就是我想让你们记住自己家里的床是多么的舒服啊！如果呢不想睡这种硬板床，应该记住不要做什么呀？不要做坏事。好棒啊！西藏加个囚犯，扫床下铺。我知道大家对前任狱长有很多不满，他现在跟大家一样也是囚犯。你这么放他出来，外面多少人想干掉他？一定天下大乱。你当狱长这么多年，你很熟悉这里的狱警，所以哪条路线可以逃走你一定很清楚。我想你帮我逃狱。这里不是与世隔绝的，你要做的就是要搞定妨碍我们的人。这把刀在你床上找到的，我们是兄弟，一定支持你。这盘棋我们还没下完，就算我输，我也不会让他赢。还有最重要的是，里面全部是我的好兄弟，你不听人命令是吧？我找人打到你停为止。这一个是非常严重的失误，我告诉你，这里从来都是我说了算。做错一个决定会害死人的。我早就提醒他要小心鹤群耍花样了，还主动跟人家赌一只手，就怕不是一只手那么简单呢。那他有什么阴谋？我也不知道，不如你回去再深造一下。